大家好，我是太宰天然呆，奇闻鬼事泰国灵异地点恐怖故事系列节目第1集。今天我要为你讲述的故事叫做妓女的墓地。这是泰历2525年左右，也就是半个世纪之前，发生在泰国甘孜那布里府的一个有着真实地点和可怕传说的都市故事。妓女墓地在甘孜那布里府的一个叫做塔摩小城的第9巷，位置呢就是在我们之前拍摄环游泰国系列节目第46集的虎穴寺的附近。多年来，这里仍然被当地人认为是最恐怖的地方，至今仍然有很多泰国的电视台前去制作灵异探险类的节目。今天我们就一起走进这段恐怖的都市传说。妓女墓地在很早之前就是当地的一个古老色情服务场所，和现在所有8大行业一样，不是所有的女人都愿意自愿在这里工作的。多数的人呢，都是因为经济原因，或者是被逼良为娼，或者是当作人肉产品买卖到这里之后，就开启了非常悲惨的生活，直至他们的生命终结在此。当他们走进这间妓院，在这里开始了生活和工作之后，所有的活动就仅限于这几平方米之内的小房间。当地的老人告诉我们，这个地方在当年不是普通人就能来消遣娱乐的地方。当时有很多在泰国各地的商人、官员、富有的人源源不断地来这里寻欢作乐，寻找刺激。因此这些妇女可以说是没有一天可以休息的。如果他们拒绝工作，就会面临被殴打、虐待，直至屈服或者是死亡。很多人说，在当年的那个时候，只有死人才能够离开这个地方。更加悲惨的是，如果有女人怀孕了，就会被强行以粗暴的非医疗手段来进行堕胎，终止妊娠。在这里的女人只是赚钱的工具，没有医疗照顾。随着时间的推移，疾病、虐待、抑郁和大量接客的这种繁重的工作量，就让很多妇女在这里只工作了几年之后就离开了人世。因为这个妓院是半封闭的，经营了很多年，所以惨死在这里的妇女和婴儿真的可以说是不计其数。随着时间的推移和怨灵的积累，在这儿工作的女人和客人们就开始有遭遇灵异事件的情况，甚至呢开始有不明原因的客人猝死事件的发生。很多人都听到每到夜晚的时候，在这里传出阵阵女人的哭声。周边的普通民众以为是这里工作的妇女又被虐待了，不以为意。可是就在有一天，发生了一件非常可怕的事件，让这个地方从此就变成了死亡和灵异事件的代名词了。甚至渐渐有传言传出这里有鬼魂接客，然后索命的坊间传说。后来呢，有幸存下来的妇女在很多年之后道出了这样一段不为人知的故事。当年呢，有一个叫做彭山的男孩，出生在当地村落的一个普通农户家中。男孩的身形健硕，身材高挑，皮肤呢却不似泰国民众般的黝黑，而是有一点点白皙。19岁时的彭山面容帅气，全身肌肉，棱角分明，完全是不像他父母的孩子。虽然长相帅气的彭山，但是性格却有一点点孤僻，很少与人交往，就连和父母也极少交谈。因为他帅气的面庞和较好的身材，周围村庄的女孩子有很多都倾慕于他。就连他在果园里劳作的时候，也会有女孩跑过去偷偷地看着他。但是彭山依旧不为所动，从未和异性有过接触，过着孤独而自由的生活。泰国的果农经常是凌晨2点钟开始，就到乳胶园里开始工作，收割乳胶。有时月光被遮蔽的时候，高耸的乳胶树林里漆黑的伸手不见五指。有一天，彭山在工作的时候，突然听到有一个女人的声音在哭泣。他就跟随着这个声音找到那个地方之后，发现并没有人。然后呢，声音又会在远一点的地方传出来。彭山就一路跟着这个哭声走到了这所妓院。随着音量的突然增大，彭山想一定是在这里的妓女因为受不了虐待和充满了痛苦的工作而在深夜啼哭。起初呢，彭山并不想招惹这里的经营者，索性想转身离去。
但是他刚要离开的时候，听到有人带着哭腔说：彭山，我才是你的妈妈。这些年来，因为彭山的长相帅气，他不是父母所亲生的这种流言蜚语，早就已经让他忍无可忍了。居然在这个充满了死亡和肮脏交易的地方，有人带着哭腔说是我的妈妈。彭山再也抑制不住心中的悲愤、羞愧、愤怒、压抑、怀疑的情绪瞬间翻涌上脑海，让他气血翻腾。彭山灵巧的一跃跳进了妓院的围墙，开始一间一间的推门，寻找那个带有哭腔的声音。当他一扇一扇地推开每一个小房间房门的时候，出现在面前的都是2个人或者几个人肉体交织缠绵在一起的景象。19岁的彭山从未见过这样翻云覆雨的场景，顿时愤怒变成了羞涩。少年的血气方刚让他开始心跳加速，面红耳赤，脖子上的青筋暴起，呼吸也渐渐地急促了起来。视觉上的冲击让这个19岁的少年男孩身体产生了强烈的荷尔蒙反应，渐渐的他似乎越来越迷幻，心中愤怒压抑的情绪渐渐地被多巴胺产生的新快感所取代了。这个时候他刚好走进了一个房间，房间内的女孩面容姣好，声音温柔地说：哥哥，要不要在这儿休息一下？就这样，彭山第一次体会到了春宵一刻的快感，成为了一个真正的男人。女孩告诉他，他的父母因为债务压力把他卖到这里从事这样的工作，他被迫每天接待客人，和他一起来的姐妹就因为拒绝工作已经被打死了。就这样，每天都有不同的客人虐待凌虐他，直到有些人厌倦了他的身体才会短暂的结束。彭山对女孩说，他不会因为厌倦而抛弃她，并且会努力赚钱，尝试着保护她。如果不能将她带走，他就会每天来这里找她，避免她被其他的客人虐待和霸占。就这样一连很多天，彭山都想尽办法来到这里找这个女孩。很快，彭山赚到的钱就不能支撑他在这里的消费了。他和女孩商量之后，想去曼谷找机会赚钱，回来时把女孩彻底赎身买走。就在出发的前一夜，彭山想去和女孩告别，却发现女孩正被老板逼迫接待其他的客人。推门进入到房间的彭山刚好撞见这一幕时，这时的彭山再也无法压制心中的冲动。这与爱人即将分别的不舍和撞见这一幕的愤怒交织在一起的时候，让他瞬间拿起了腰间收割乳胶的刀片，拎着男人的脖子，血溅当场。冷静下来的彭山有点吓坏了，一下子跌坐在地上，双手沾满了鲜血。拿着刀片的他喃喃自语地说道：我杀人了，他死了，他死了。这个时候倒是女孩很冷静地说：彭山，不要紧，记住你没杀人，这个人是不小心撞在了你的刀上，明天你就去曼谷，赚够了钱再回来，这里交给我处理。彭山疑惑地问女孩说：你能有什么办法处理？他们会要你偿命的。女孩说道：你放心，这里的老板啊是不敢报告死亡的，他们会像处理妓女的尸体一样处理掉这个男人，而且不留任何的痕迹。你放心，只要你不对任何人提起这件事儿，肯定就不会有人知道的。说完呢，女孩还冷静地帮彭山清洁了身上的血渍，换上了新的衣服，让彭山离开。临走的时候，女孩拉住了彭山，送给他一张自己的黑白照片。她说这是老板当时为了让客人挑选女孩时所拍摄的，他自己留下了一张。如果彭山在曼谷工作时想念他了，就可以看看这张照片。第二天一早，彭山很紧张地来到妓院的附近，想看看有没有什么事情发生，但是还是一如既往，老妈和工人在打扫院落，一切似乎没有什么变化。这时的彭山仍然感觉到非常的恐惧和自责，但是他相信了女孩说的话，直接去曼谷工作。因为当时没有任何现代化的联系手段，只是偶尔和女孩通信交流。女孩说现在她过的一切都很好，当时发生的那件事儿已经过去了，
没有人再追究了，就等着彭山回来接走他的那一天了。因为这段时间发生了太多的事情，所以呢，这里的客人也已经不是很多了。他并不用像之前那样每天都去接待客人，所以呢，希望彭山能够放心，努力的在曼谷工作赚钱。随着时间的推移，这家妓院的死亡事件越来越多。有的客人在翻云覆雨的时候，突然看见身下的女人变成了面目狰狞的女鬼，也有人被直接吓死，或者被莫名其妙的杀死。等到警察来验尸的时候，得出的结论却都是自杀。慢慢的，这家妓院就被当地政府关闭了，而土地所有者并没有拆除这里的建筑物，因为他觉得有房子的土地可以出售更好的价钱，就让这座妓院保留至今。到今天，也没有人能够确切的知道有多少女人死在了这里，也没人知道这里当年有多少婴儿被流产扼杀在了这里。但是人们知道，这里的亡魂绝对不在少数，所以人们渐渐的就把这里称之为是妓女的坟墓。村民们还是会在夜里听到妇女的惨叫声和儿童的哭声，慢慢的就更加没有人敢靠近这里了。特别是在每天晚上的时候，这里的气氛是非常非常的诡异的。直到后来有很多新闻媒体因为这里灵异事件频发，他们就来到这座妓女坟墓探访，制作很多灵异探险类的节目。通过这些电视节目呢，我们能够看到在这个进门的地方有一个非常巨大的水泥围栏，然后呢有一个大的和一个小的可以开合的门。当走进这个房子建筑物周围森林的时候呢，电视节目主持人说大概还距离有70-80米的距离，只是隐隐约约看到这个房子的时候，就能够很明显的闻到腐臭的味道。其实这里呢，现在只是一个空置了很久的房子，闲置了半个多世纪，所有的窗户都被打破了。当你走进这个建筑物的时候，就能够发现走廊尽头的橱壁里有一个小小的洞，穿过这个洞之后呢，有一个2平方的紧闭室，这里呢就是紧闭关押那些不愿意工作女人的黑暗房间。通过视频节目呢，我们能看到走廊的左边、右边都是当时接客所用的小房间。这些房间内呢，还留有了一些布鞋，还有破旧的衣物，甚至有的地方还留有当时妇女们服用的一些避孕药物，还有当地居民送来的一些祭祀用品。就是这样的环境下，有着非常腐败潮湿的一种非常刺激人鼻腔的强烈气味。继续向前走，你会发现一个房间有一个玻璃柜，这里留下了一本日记，写着那些女人被迫出售身体的那些痛苦的记忆。另一个非常可怕的地方就是一个地下室，这个地下室呢是一个深3米的地下房间，据说当时是用来给女孩们逃避警察检查的一个藏身之处，但当有女孩生病或者濒死的时候，也都是在这里停放尸体的。据很多传言说，这个地下室就是当年老板处理妓女死亡尸体和那些死亡顾客尸体的地方。这个妓院呢，现在是一个非常受欢迎的灵异探险地点。如果你有机会来到这里探访的时候呢，太宰提醒你，你要多一些的尊重和敬畏。我们再说回到故事中的这个帅气小伙彭山，一转眼呢，他在曼谷奋斗了6年零9个月的时间，和女孩呢一直保持着通信的联系。女孩鼓励他创业，还在来往的信件当中告诉男孩，他认为有哪一些是未来的商机。男孩呢也很长情地守护着他心里的爱情，一直在曼谷努力工作到第4年的时候，他就从开始的贩卖水果的小贩，已经变成了拥有几艘小船的运输队伍的老板。26岁的彭山觉得是时候回去来接女孩过来曼谷，组成家庭，享受生活的时候了。当彭山回到了那个他离开了7年从小长大村落的时候，只看到了那座妓院的废墟，所有的人都已经离开了，人去楼空。看到破败的样子，应该有几年没人进去过了。彭山呢，在村里几经辗转询问之下，才找到了当时幸存下来的一位妇女。彭山拿出照片给他看，问他知不知道这位女孩在妓院倒闭之后的去向。那个女人瞬间露出惊慌和恐惧的神色，询问彭山：“你这个照片在哪里来的？”
彭山刚想和这个妇女诉说他和那个女孩幸福的过往，就见这个妇女像疯了一样的手舞足蹈，大喊道：我不知道，我什么都不知道，你不要问我了，又回来了一个，又回来了一个。彭山见状很是诧异，他见到眼前的女人精神状态并不是很好，估计是当年被虐待的精神异常了，也问不出什么有用的信息，索性先回家看望父母，毕竟在外7年没有和父母相见，偶尔让人捎带回来的钱物也不知道父母收到了没有。当彭山回到家之后，看到父母真的老了，彭山激动地流下眼泪，父母呢也是老泪纵横地责备儿子，为何7年了都不回家一趟呢？彭山和父母讲述了自己在曼谷艰辛创业的过程，父母很欣慰。于是彭山便问起了父母村外的妓院为何倒闭。父母哀叹一声说道：从你走后啊，那个妓院里面3天2头的有客人猝死在店内，警察来验尸之后呢，都说是自杀或者是意外，然后村子里面还总有年轻人在发生命案之后慌里慌张的去警察局自首，或者干脆就逃跑了，不见踪影。但是警察调查了之后说，只是突发疾病或者是自缢身亡，都不是他杀。因为这里的客人呢，都是有钱有势的家族，不断的给当地政府和警察施加压力，慢慢的政府在强大的压力之下就关闭了这家妓院。后来呢，有很多妇女在离开的时候都确认患有了非常严重的疾病，有很多人在离开后不久也都去世了，健康活下来的人也都因为被嘲笑和歧视远走他乡了。这个时候，彭山拿出女孩的照片，想问问父母知不知道这个女孩最后的下落。谁知母亲见到这张照片的时候，顿时惊吓得无法言语，眼角流下了丝珠般的泪花。在彭山一直的追问之下，旁边的父亲缓缓道出了当年彭山的身世之谜。他告诉彭山，其实他们并不是他的亲生父母，当年有一位怀孕的妇女从妓院逃了出来，好心的老夫妻把她藏在村外的谷仓里，生下了彭山。事情败露之后呢，妇女被抓回到妓院，殴打折磨致死，而老夫妻将彭山视如己出的养大。你手里拿着的那个照片，正是你亲生母亲的姐妹，她们一同被抓进妓院，是她在你妈妈生产怀孕的时候拼命保护了你们，又帮你妈妈逃出来生下了你。你妈妈在临走的时候留下了这张照片，她在被抓走的时候说，把这张照片放在咱们家，说有朝一日等你长大了之后，一定要为他们2个焚香祭祀，供奉这位小姨娘，是她用生命换来了你妈妈的逃跑，才有了今天的你。而就是这位你妈妈的姐妹，在你妈妈逃跑之后，她被虐待殴打致死之时，都没有向妓院说出你妈妈的去向。说着说着，彭山的妈妈就从家里的一堆老照片当中找出了一张一模一样的照片。彭山不可置信地摇着头，自己相恋7年朝思暮想的恋人，怎么就成了死去多年妈妈的闺蜜了呢？那我和她的那些夜晚和之后的那些故事，不，她实在是不敢想下去了。这个时候，她又想到了村里那个唯一留下来的妇女，她飞奔到她家，大喊着问她：请你告诉我，这个女孩她到底是谁？她到底去哪儿了？只听那个女人说道：孩子，你是第13个拿着她照片回来找她的男人。这些男人都是前几年在妓院客人死亡之后，或者自首，或者逃跑了的人。过了很多年，陆续有人回来了，所有的男人都说是他的爱人，而且都在外面赚到了钱，或者有了好的工作和归宿。可是这个女人，她明明就在26年前就已经不在这个人世了。很多年之后，这些男人在泰国的曼谷组成了一家商业商会，兴建了一家专门为亡者提供服务的善堂，一直传承经营至今。好了，这就是我今天为你带来的妓女的墓地。
各位太宰党、太子妃们，奇闻鬼事这个板块也是我决定使用我旅拍节目大量剪辑剩余的视频素材，为大家展示泰国风貌的同时，来为大家再讲述一些泰国的奇闻鬼事的灵异故事，是一个新开设的系列版面，希望大家可以持续关注和支持。画面所展示的内容和故事本身无关，请您了解。同时呢，也请您关注本频道环游泰国系列节目和定居日常分享系列节目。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就請訂閱並打開小鈴鐺，然後轉發給你的朋友，這樣就不會錯過任何一集節目的更新了。我們下集再見。เจอกันวิดีโอหน้านะครับสวัสดีครับขอบคุณครับ